相亲较早，欢迎收看今日4月29公司台记台早起新闻，我是柯兴珠。先开始，咱来关心疫情指挥中心昨天继续宣布好消息，咱台湾同款无新的病例，而且已经连续16天无本土病例。昨嘛是疫情指挥中心成立100天的日子，指挥官陈时中嘛分享伊的心情。 指挥中心阁宣布好消息，国内200无武汉肺炎确诊病例，这经是连续3天连确诊，也是连续16天国内无本土病例。就伫指挥中心成立100天的同时，指挥官陈时中向外界讲这段时间的心情。保平星号，我们在等待检验结果的时候，那时候我们很紧张啊。那时候我们在不断地做一个 Plan B 的演练，大家越演练越 紧张了。当我在欧美要发生之前，我不断的提出警告。突然在3月13号、14号，突然发觉他们的病例数好像在爬树一样，突然起来那时候是紧张。 陈时中也回应各界对武汉肺炎普胎、快胎的情绪，伊表示，台湾目前武汉肺炎流行率差不多是18%，伊这就提高全民快胎需要46个预算，全民病毒核酸检测 PCR 普胎爱用690个，2个拢是有伪阳性或者是闹高。加上快胎检查过去100天，呼吸道症状看医生近500万人，会发现56名潜在患者，按过伪阳性有47914人，确实用 PCR 检查因发现71位潜在患者为阳性有480位，但扩大针对无看医生的人做快筛，因阁找到9人阳性，1800是伪阳性。我们花了那么多钱去做，你仍然留下了一些伪阳性或伪阴性，那它仍然是在社会里面拍拍照。假设这样的一个现象是存在的，它产生的影响是什么？那对社会有没有形成伤害？好，那我答案很清楚。 有影响10个，再加上27个、37个人，好，那他都是我们都可以把医疗好，把它照顾好的。但是种认为民众就算体检出来是阴性，无代表以后袂得病。但是后小波维持社交距离甲真好卫生习惯，放任防疫戒备，也是有可能患着病毒。记者综合报道。 另外一个新闻焦点是台北市的钱柜 KTV 发生火灾，造成5个人死亡。严重伤亡上界主要的原因就是有人把消防警报系统关起来，算是人为的疏失。钱柜 KTV 的高层昨昏出面回释咧，马宣布对昨开始，全台湾17间分店拢要停业1礼拜，检讨消防设备。那每一个罹难者的家属，拢会摕到100万的慰问金。 钱柜林心店火灾，互5个人无命。2月即天，钱柜高层主管向外界行礼回释咧，针对消防设备爆出重大缺失，引起社会批评。钱柜宣布，自即马开始，全台湾17间门市停业1礼拜，会来检讨甲查核消防安全设施，加强内部教育训练，建立业界管理措施，负起所有责任。若是钱柜董事长连台生也是无出面。他希望尽快厘清，包括内部的一个整体的检视，他都在做。那他也强调，他一定会在 最短的时间，在事情尽快的厘清之后呢，他希望能够尽快的跟社会大众表达他最高最深的歉意。钱柜阁一概强调讲，这件代志绝对负责到底，袂倒闭。毋过前一日宣布，互每一个罹难者10万块的抚恤金，去用批评讲无诚意。钱柜阁增加互每一个罹难者100万的慰问金，后手嘛协助相关赔偿甲安装等等的代志。针对经销初步检判，火灾主因是严重的人为疏失，敢是有人下令甲5大消防设备关起来。钱柜是否认，麻烦报外界团讲连带小巴打电话给台北市府官员的讲法。这么重要的安全设备，我们绝对不能任意关掉。 甚至也这几天媒体有在关心，说是因为禁烟抽烟，会把它关掉，绝对不能这样子做。钱柜强调讲，消防局3月30日去林心店进行消防安检，迄当阵消防设备拢有开，毋过钱柜去用标出2月份就开始偷走电梯工程，2月27日开始施工，一站甲压水系统关掉，3月底是甲消防栓关起来，完全无水他用。4月24日是甲1楼的火灾受信总机关起来来修理主机，毋过无去碰到地区影响。想要到火灾发生的时阵，消防设备显示是全部去用关起来，有真侪疑点。 检警2嘛，约谈细红的女经理甲3个工人到案说明，警方问讯了后，以消防法攻击危险、过失致死等等的罪名，甲洪经理移送台北地检署复讯。伊面对检讨的时阵拢无回应。警方暗时是通知讲30万交保，而且限制出境。记者综合报道。那
那伫 KTV 发生火烧厝进前，台北市的建管处4月2日才去稽查过。外界即马就质疑讲，安尼市府毋是早就知影业者是哪时间哪咧做生意？台北市政府赶紧开记者会驳回讲，绝对无暗藏。台北市长郭文摕带副市长黄珊珊、消防局长吴俊宏等人亲身召开火灾专案记者会，对外说明千过林森店重大火灾台北市府的消防安检过程。因为伫代志发生之前，毋那3月30有联合消防稽查，4月22日建管处嘛有去抽查。外界认为台北市府早就知影业者有咧施工，质疑因有暗藏。4月20号看到是一个很漂亮的墙，这是建管处。30号是消防局做大检查的时候，看到 B1 有一个隔间墙，他不知道他在，也不知道他是不是在施工。他说：“你如果要施工的话，必须要来做消防防护计划。”所以现场我们同仁所看到的地方都没有施工的迹象。从30号到4月22号。黄珊珊摕出现场的相片，表示4月22日抽查，总共有3个单位到场。迄当中检查6项拢有合格，而且稽查拢是使用纸本，因此资料也袂附传去电脑。市长郭文摕是点出3项缺失，包括未来稽查写资料爱用电脑，检查项目爱列出清单。重点是各部门的联络爱完整，业者提出消防防护计划了后，建管处该当发出使用执照。但是这场大火真侪人伤亡，台北市府的监管责任嘛，防放大检视，敢是有做到位？法律定在那里的，老百姓有遵守的义务了。像这个消防防护计划呢，你要来申请啊。坦白讲，他不来申请偷偷施工，我还是没有法知道。消防的一些的设备功能啊，因为有时候就会故障，部分的故障。那我们抽查以后，请他这个3日内改善啊，这没有改善之前，我们就要停止他用行政法来停止他营业。千过这场大火再度烧出公安的问题，台北市府27去千过其他6间分店稽查，结果有4间有出现问题。南京东路甲松江店防火管理甲公布需要改善，敦南店是避难器具甲排烟无合格。西门中华店除了防火管理，野水头标示甲照明嘛无达到标准，其中3间中华店、松江店、南京店，互建管处各发12班，而且限期3天内底爱改善。记者综合报道。只规林森店大火造成5个人死亡，台北市的消防局有去稽查北京的 KTV、MTV 甲电影院这场所，结果发现讲青竹店 KTV 的复兴店，还有另外2间电影院嘛拢无合格，即嘛已经要求停业。还有客人在里面消费？对，但是这个是之前我们都没有在收客，反正我们就配合市政府的要求，该改善，该怎么做怎么做。好，那这是会有民众下来，那他们民众今天可以到几点？如果他们我们现在已经不收客。这间青竹店 KTV 复兴店碰抓到消防夜水系统甲排烟系统无合格。那另外2间电影院，一间是梅花戏院，一间是雕台大戏院，因的消防设备嘛拢无周全，即嘛拢互要求停业，限期3天内爱改善，若无改善会直透发到改善为止。上新的消息，咱来关心目前新型冠状病毒伫全世界病例已经超过310万例。疫苗当时出来，英国即马讲上紧伫咧9月份就有啊。即阵全世界的武汉肺炎确定病例继续在增加，即马已经超过310万例确定病例，死亡人数嘛超过21万人。咱来看上新的统计，中国的病例有82000多例，咱台湾继续无增加病例，目前计共是429例，香港有1037例，那日本是13000多例，南韩是超过1万例，美国是目前全世界病例数上侪国家，已经超过103万例，巴西超过7万例。那欧洲的意大利已经超过20万例，西班牙超过23万例，德国超过15万9千例，那英国有16万例，伊朗是超过9万例。美国是疫情上严重的国家，美国总统川普进前是有讲5月初1要复工，即马剩无几工啊，就是5月份啊。有一寡所在已经解除封锁，不过还有一寡所在也无法度。离美国总统川普进前宣示的5月初1复工日，剩3天的時間，目前美國境內有部分的州嘛開始豆豆解除封城。We will open Texas businesses in phases. Retail stores, restaurants, movie theaters, and malls can reopen May the 1st. In addition to things like the kitchen-based temperatures and avoiding cross-contamination, also focuses on personal hygiene, sanitation. And now, of course, with the addition of social distancing.
咱若疫情真严重的纽约，部分地区的禁足令煞是搁爱继续延长，为着避免复工了后疫情搁再爆发，政府研议重启经济指南，包括对学校、企业、餐厅等等的场所提出社交距离、甲增加房等等的建议。不过有哈佛的工会学者指出，为着要促进经济发展来放零限制，有可能会造成新的一波疫情来发生。Different nursing home or center tomorrow. Or just across the population in apartment buildings, places where this virus will transmit quickly. 那世界卫生组织的秘书长塔德赛是提醒全球爱采用世界卫生组织的建议，因为大流行也未结束。The pandemic is far from over. WHO continues to be concerned about the increasing trends in Africa, Eastern Europe, Latin America, and some Asian countries. 谭德赛讲，目前离疫情结束还阁真远，呼吁大家都爱团结。因为亚洲甲欧美等国小连续论坛了后，俄罗斯的疫情嘛为4月开始一直升悬，目前累积超过87000人确诊，已经超过中国。记者综合报道。世界乡亲，咱做伙来去现报纸，咱来看今仔日的早报重点。先来看自由时报，中央流行疫情指挥中心昨昏成立100天，咱台湾嘛已经连续3天无新的病例，成绩真好。政府的纾困方案，即马是要针对派学业贷款的少年人提供一些办车纳本利的方案，有3大措施，要减轻少年家的负担。对今年8月份开始，大约有50万人会当受惠。来看联合报，5月20总统就职，总统蔡英文风声讲会安排新的国安人士。联合报是报讲外交部长吴钊燮可能会继续做，若驻美国的代表可能会换人，可能会换前立委萧美琴。若准真正有影，伊是头一个女性的驻美代表。来看《苹果日报》，艺人彭恰恰昨昏是传出互这武器逼到想袂开，结果日本人讲这是无影无食乌白讲的新闻。不过警方是证实讲彭恰恰顶礼拜有去拄到钱的问题，向刑事局报案，讲伊拄到金共党。来关心2014年日头火学运，伫3月24迄天，有人去占领行政院，带头的魏勇等人一审互判无罪，不过昨昏二审改判有罪，拢总有7个人互判刑，上长是4个月的有期徒刑。2014年太阳花学运期间发生323占领行政院事件，清场过程警民爆发闹火冲突，后来检察官起诉132人，到2017年法院一审判决其中11人有罪，28载起搁进行2审宣判，其中8人确定有罪定验，另原本无罪学运重要角色魏勇等7人拢被改判有罪。当时分别以言论呼吁不特定的多数人要以仿效占领立法院的方式来占领行政院，但是行政院当时呢是设有拒马蛇笼，在这种情况下，非聚集众人用强暴的方式是没有办法达成的。魏勇等7个人因为涉嫌他人罪被判处2到4个月有期徒刑。合议庭强调，就算反对者认为国民党前立委张庆忠推行服务修法的鼓动有定数问题，伊愿意透过合法理性的方式救济。不过，魏勇甲律师团批评法官的想法留伫戒严时期，判决结果让人真失望。今天的判决等于是在跟当天上万的台湾人说：你们全部都是一群暴民，你们没有自己思考的能力，你们就是被上货来的。但我觉得这是非常糟糕的讯息。当时太阳花学运领袖林辉邦，如今已经是民进党副秘书长，伊早起也去高等法院外口关心判决结果。今天非常遗憾有这样的判决结果。那我想，我作为这个运动的参与者，我有责任在今天判决的时候来关心一下。当时下令警方驱散的前行政院长江启华是伫面册表示，证据定定较慢来，不过一定会来。也呼应合议庭的见解指出，323攻占行政院不是和平示威，太阳花运动不是公民无服从。当年占领立院的被告已经宣布无罪，不过323占领行政院的被告专案有10多人被判有罪，不过魏雄等7个人因一审无罪，所以延搁上诉。记者综合报道。最后，咱来关心天气。目前菲律宾东边的海面上有一个热带扰动，那是变风台，就是今年第1号的风台，对咱台湾敢有影响？咱来听气象局的说明。
而从卫星云图上，我们也可以注意到，距离我们比较远的菲律宾东方海面上是有一些热带扰动的云系在发展。但是未来对它的强度发展，以全世界各国的模式预测，对它的看法还不是很一致啊，所以气象局会持续观察它的动态。但是它在未来几天，甚至周末假期，因为距离也远，不会影响到我们的天气。那么明天呢，天气是稳定的，只有迎风面地方可能会有一些短暂降雨的几率。我们预估明天大部分地区仍然可以看到阳光，只有东半部地区以及周五以后的在山区会有一些局部的短暂降雨几率。在温度方面，各地很暖和。我们预估明天北部的高温大约在30度左右，中南部的高温31、2度，甚至有一些短暂降雨几率的东半部地区高温也有28度左右啊。早晚还是比较凉，提醒大家早出晚归要适时添衣。最后也提醒，星期四开始，金门马祖地区容易因为雾或是地云影响到能见度，朋友们在交通往返时候要特别小心哦。对云图顶头会当看到，咱台湾今日天气是真稳定。今日甲明仔因为吹东风，所以遮方面的东半部有机会会落阵雨。若其他的所在是多云到好天。若闪方面的西半部爱细致，这空气品质就无啥好。中部、云嘉南、马祖、金门空气品质拢是柑仔色的级数。若高雄甲屏东是红色的警示。温度的方面，今日西半部普遍有30度，中南部搁较小热，有31度到32度以上。若华东的温度大约是28度。若5一劳动节3天的连续假期，天气又搁是安怎？气象局是表示讲，应该是多云到好天，不过各地头过到了后，有机会会落雷公雨。若南面要到位的黄霜雨水期，气象局是讲，新历5月份雨水有限，到6月份雨才会照起降落。日头出来啊，全台湾的天气拢变较烧热。气象局统计，今年4月份的气温比较较凉冷，一直到4月26，这个月平均的温度伫咧摄氏23度左右，是最近24年来上介寒的4月份。若随着要到位的黄霜啊雨季节，即阵预测的气温会变较悬，5月份落雨的机会较少。不过等到6月份的时，雨就会变多。比较丰沛的雨量，目前还是西南风上来之后才能够建立，所以目前我们估计呢，西南风的建立可能在5月中下旬的机会会比较大一点。那降雨呢，我们估计在6月份雨量是属于正常的情境。气象局分析，这几年来黄霜啊雨的季节，落雨的时间点有比较较晚，部分原因就是和全球暖化有关系，其他因素也阁需要长时间来观察。因为梅雨较晚到，中南部又搁进入大水期，特别提醒民众水就爱较省利用。若说落来5一连续假期，气象局预估各地气温会比较较悬，过到了后就可能出现西北雨。暖和天气一直到周末都持续啊，在高温部分，北部地区高温大概都在30度左右，中南部地区高温有32度、33度，甚至东半部地区有高温也在28度、29度左右啊。5一连假最后一天，午后阵雨的不稳，就是发生的地区可能会比较多一些。若即阵伫咧菲律宾东方的海面顶有热带扰动，所以无排除可能真做是热带性低气压，甚至真做风台。不过气象局表示，就算讲是伫咧周末发展做热带性低气压，因为伊在行的方向是对菲律宾的陆地迄边去，所以暂时对台湾无影响。记者综合报道。国际上要紧，咱来关心纽西兰的疫情。纽西兰即句甲咱台湾同款，疫情已经豆豆啊受控制。当地嘛已经宣布讲，对昨开始要豆豆啊解除在家隔离的禁令。半暝仔的素食店外口，个人的轿车排真长，等着买真久无吸到的素食食品。纽西兰的新冠病毒疫情累落来，过去1礼拜新增病人只有9位数。总理阿尔登伫当地日期宣布，自礼拜开始，渐渐解除地处隔离禁令，也予素食店半暝仔开始，就出现消费车辆。Oh, it feels so good. It feels so good. I love it. Missed it so much. So stoked. Honestly, it's so good to have a coffee, like an extra coffee. First real coffee. 阿尔登表示，纽西兰已经战胜新冠病毒的社区感染，所以将禁令为上悬的第4级警戒降到第3级，也会有40万名纽西兰劳工重新返到工作单位，和目前总劳工数达到100万人，渐渐恢复经济活动。At level 3, around 75% of the economy is operating, with key sectors like building and construction, forestry, manufacturing, and contactless retail starting back up. Importantly, major infrastructure projects start up again today.
除了纽西兰降低防疫全球战胜病毒，出院的英国首相强生也重新回到工作单位，并且向人民信心发挥，表示即马英国也在面临病毒感染的相关风险时期，伊未因为经济受到影响，真紧解除禁令，无顾英国人民的牺牲，所以请民众对禁卡令保持耐心。If this virus were a physical assailant, an unexpected and invisible mugger, which I can tell you from personal experience it is, then this is the moment when we have begun together to wrestle it to the floor. 因为欧美部分民众也是无外出刮喙暗的习惯。德国为当地27开始强制实施喙暗命令，民众在大众运输甲进入商店时需要挂喙暗。无喙暗的民众会当伫部分车站外摕到免费发的喙暗，也会当用围巾顶布料捏喙甲片。无愿意配合违反命令的民众，相关会当处1万欧元，相当大票32万的罚款。记者综合报道。来关心黎巴嫩前几日发生暴动，因本地就禁欲危机，钱已经愈来愈薄啊！即马搁加上武汉肺炎疫情实施封城令，经济是愈来愈凄惨，遮侪银行煞拢变做互攻击的目标。大火甲汽车喇叭声，无讲武汉肺炎的封城甲宵禁令，黎巴嫩民众日起伫全国各地上街路暴动抗议愈来愈严重的经济状况。يا أخي خايف بس شوفي حل خايف من كورونا وخايف من الجوع وخايف على أهلي وخايف على أصحابي مش عارف على شو بدي أخاف بالأول مش عم بعرف صراحة。黎巴嫩正经历1975年到1990年内战结束以来上严重的经济危机。早伫去年10月，全国都真侪摆爆发示威运动，抗议执政高层贪腐拖累经济，金融危机致使货币大变值，存款被冻结，加上对抗疫情的封城措施，各互情形愈来愈害。几啊间银行正做这波抗议攻击目标。北部大城迪利波利所有银行宣布为28日开始无限期关起来。黎巴嫩目前总共有710例新冠病毒确诊，24人死亡。لما بدك تطلب من المواطن يلتزم بالتعبئة العامة، أنت بدك تقوم بدورك كمان اليوم. بدك تأمن للمواطن حاجاته الأساسية اللي هي لقمة العيش، إذا ما أمنت له إياها ما رح تشوفه بقى قاعد ملتزم قاعد ببيته، لأنه الجوع ما بيرحم حدا، لأنه لما بتشوف ابنك عم يبكي من الجوع ما بقى بيعني لك لا كورونا ولا بقى بيعني لك قرار دولة ولا بيعني لك وطن أصلا للأسف。同款是封城期间挑战政府公权力。法国巴黎郊区17出现一台黑色轿车冲撞2台警用的机车，故意攻击事件致使1名警察重伤，30岁嫌犯当场被抓。最近巴黎郊区老家人啊新城警民冲突真济，轻是顶礼拜1名机车技师甲警车相撞冲撞，致使重伤送医。有民众怀疑警方故意开车门，法国警方已经针对这代志展开调查。记者综合报道。来关心北韩领导人金正恩已经2礼拜无看的人，传言是真济，外口风声爆影。美国总统川伊表示讲，伊知影金正恩目前的状况，也毋过伊无法度讲伤济，指望伊一切平安。到底北韩领导人金正恩即马伫咧倒位，是生也是死？美国总统川普日前强调，伊知影金正恩目前的状况，毋过目前较有路的部分还袂当讲，干那希望金正恩一切平安，嘛暗示各界真紧就会当知影金正恩最近的状况。I hope he's fine. I do know how he's doing, relatively speaking. We will see. You'll probably be hearing in the not too distant future. 北韩领导人金正恩最后一届公开出面，是伫咧4月11日主持北韩劳动党中央政治局的会议。12去空军的单位视察了后，都无看人，甚至无参加15因阿公金日成座机的纪念仪式。美国监测北韩的网站北纬38度。顶一日讲有翕到金正恩专用的列车停伫咧圆山，详细的讲法是翕到金正恩伫咧圆山骑马甲耍水的影像。过去2礼拜，包括金正恩做心脏的手术了后，有性命的危险，真做是不人，甚至传出中国有派医疗团队去北韩了解金正恩的病情。嘛有一个讲法讲，伊为着要闪避新冠病毒的疫情，自我来隔离。针对这点，中国外交部日前表示，确实有派医疗团队去北韩提供新型冠状病毒的试剂，不过完全无了解金正恩的健康状况。记者综合报道。
北韩领导人金正恩伊的健康的状况，即嘛是全世界的焦点。若当地武汉肺炎疫情共款，互人看甲不飒飒。因为北韩是对外讲，因拢无确诊病例，毋过国际嘛不爱信。 따라서 우리나라에서는 아직까지도 한 명의 신형 코로나 비루스 감염자도 발생하지 않았습니다. 疫情正伫全世界摊开，真侪人过身。北韩官员所讲的这话，并无互国际社会相信讲因将疫情控制真好。 Might see some limited acknowledgement about what's going on in the country, but I certainly wouldn't expect full transparency from the North Korean government. 北韩甲中国边界是有1420公里长，中国无人讲是北韩重要生理盘，阁是长久以来上大的关注者。虽然讲去年12月中国逼出了确诊头例，北韩反应确实真紧，伫要封城进前就宣布讲要关闭因的边境，但是因中间的走私活动并无安尼的重点。 Even if North Korea's avoided a worst-case scenario, that could change rapidly in the future. 捌拄过 SARS， 伫2001年脱离北韩医生崔仲勋表示，北韩领导人对疫情的指示就是暗卡。 뭐 상황마다 비슷하죠. 그래서 뭐 여기저기서 감기처럼 왔다가 사망하는 사람들이 좀 이전에 다른 감기나 독감에 비해서는 사망자가 좀 专家表示讲，北韩好亲像要检验病人是毋是有着，拢真困难。嘛拒绝承认讲疫情逼开，搁再加上医疗设施无够，也搁有对着金正恩政权可能威胁，拢真敏感，恐惊是无法度应付着疫情摊开。伫2009年，北韩目前反向承认讲国家内底有流感疫情逼开，互人认为讲是要得到外口的帮助。记者综合报道。 镜头等下，咱国来前线直接看，来关心有前科的早期犯黄旗，趁这波疫情煞去共骗喙暗，即阵已经送去北检侦办，检察官嘛透明新闻。落车了，满一领摊仔坐伫咧轮椅，无想要互人翕。27岁早期的惯犯黄旗，捌骗过前总统陈水扁等知名人士，这么疫情大流行的时阵，也阁想要骗喙暗。这样骗对你有什么好处啊？这个时候你还要骗口罩吗？ 你想用口罩获利吗？今年2月，黄旗甲伊朋友打电话互中国喙暗大厂，假讲家己是香港好野人李嘉诚的秘书，要买1万片喙暗，加100盒酒精棉片送互台台。好佳在中华伫出会进前发现是骗局，去发现过，检方离被约谈相关人士10个人到案说明。 全世界伫咧欠水暗，有人想要骗，也有人愿意管出来。疫情指挥中心2次启动，赴台湾做世界水暗关注行动。民众用全民健保快易通 APP， 就能甲家己自3月12日以来也无领到的水暗的数量管出来。敢若27第一天就超过12万人管，数量是105万2000片。经济部讲，水暗国家队92条产线已经全部拢拍开。 即嘛，一天的产能会达到17000万片。记者综合报道。有一个伫咱台湾食头路的菲律宾的移工，伫伊的面册顶头发表文章，伊是批评因的国家菲律宾的总统杜特地防疫做甲真歹，所以菲律宾驻台湾的人员警告讲，爱甲这个文章摕掉。啊，毋过咱外交部是表示讲，移工伫咱台湾有言论的自由，各国的政府拢爱尊重。 Huwag naman sana kayo masyadong loyal sa Pangulo. 伫咧网络顶悬批评家己的总统杜特地的武汉肺炎防疫政策，甚至讲准讲杜特地伫咧家己的面前，伊一定会扇伊一个嘴皮。即阵伫咧婚礼做看护的菲律宾籍移工奥迪朵，20去互菲律宾驻台的人员来警告，甚至菲律宾的劳工也有就业部佮发表声明，表示奥迪朵所讲的话无影无迹，已经犯法，甚至甲恐吓，讲要甲奥迪朵送回去菲律宾。 他当然说他当下很害怕了，就是那个官员去的，而且跟他讲说可能会被遣返啦，所以他当时有打一个号我删掉然后那官员也跟他讲说，你最好再拍一段跟杜特地总统道歉的影片。奥迪朵因为去互官员迄惊着，怎甲影片抬掉，不过事后却拒绝翕影片回失咧。而且菲律宾的总统发言人罗奎去访问到这个问题时阵，只简单回答。 Iniimbestigahan na ngayon ng Cybercrime Division ng National Bureau of Investigation.
菲律宾驻台官员伫咧台湾企图要甲奥迪大送倒转去，当地有艺文工作者，也阁有记者所组成的协会，和农民工会联名，拢发表声明来谴责，而且表态要支持奥迪大。外交部表示，伊讲伫咧咱台湾享有国民共款的待遇，包括言论自由，各国应该爱尊重。任何人以及任何机构都没有权利向这一位移工他的本人、向他的雇主，或者向中介公司进行施压，或者是进行关切，也不适合在两国政府都没有经过协商的情形之下，将当事人递送出境。长期关注移工权益的王志达认为，无论外交部、移民署或者是劳动部，拢爱坚守主张这个立场，保障移工的言论自由等等相关原则的权利，绝对袂使互菲律宾政府乱来，凊彩遣返移工。记者综合报道。中国的武汉4月初8已经解除封锁，武汉大学即阵嘛要来咱台湾招生，要招20个台湾学生。也毋过有家长就讲，当地疫情毋知影敢正港已经无啊，哪会敢互囡仔去遐读册？中西合起来的供电式建筑，武汉大学毋但比俄罗斯中国上水的大学，国家是中国排名前10的重点建设大学。随着武汉4月初8解封，学校也发出招生单，计划招收台湾免试生20人，其中学测成绩要求各分数学需要达到中标，其他3个科目至少要有2科达到前标及以上。报名伫28下到4点为止。我们期待未来的武大人也像过去的武大人一样，把优秀变为贯穿一生的自觉行动。虽然武汉大学是重点大学，不过因为受到疫情影响，台湾高中生家长反映唔敢让囡仔去中国读册。根据统计，今年中国39间985工程大学，有包含复旦等22间大学发出对台招生单，有一寡更加增加优惠条件，显示对台青年政策无因为疫情放松。中国虽然宣示生活渐渐恢复正常，不过本土病例依然继续增加。官方宣布新增6例确诊，3例本土。连续21天有新增本土确诊病例报告，一些地方连续发生输入性关联病例和多起聚集性疫情。最近本土病例拢来自乌龙岗，甲真正爆发团体感染的哈尔滨医科大学第一病院疫情有关系。乌龙岗网友更加遐了，离开乌龙岗，就像武汉人共款被歧视。至于官方稳定疫情，虽然乌龙岗形势严重，不过北京3月份中期小唐山病院立被宣布病人清空。小唐山病院是SARS时期接受重症病人的标志性定点病院。这摆因为武汉肺炎中期，最后一批病人出院了后，宣布912名的医务人员核酸检测拢是阴性，实现零感染目标。北京也有15个区已经连续35天以上无本土新增确诊病例。记者综合报道。咱的新行政院为着要拼经济，行政院长苏贞昌昨昏是找国营事业的董事长，也有相关部会，宣示讲，咱政府要扩大投入公共建设。苏贞昌表示讲，等疫情结束了后，会让公共建设带头来拼经济。疫情可以了，正在纾困，现在要振兴的科技比公建计划其实都有明确的各阶段期程。我不听失败的理由。我要你找到成功的方法，就是已经卡关立刻解决，然后赶上进度，不但赶上进度，还要超前，甚至今年可以做明年的。我在这里很明确的要求各位同仁。苏贞昌强调讲，政府要扩大投入公共建设，会当提早开工的，就要量早来做。行政院经过清点，决定要提早来进行今年度1600亿的公共建设，包括桃园机场第3航厦，也有中油的油槽甲天然气的设施，这公共建设都未先起过。来关心行政院第2批编列19亿5000万的预算，要用伫运动产业，亲像健身中心，若准时营业额减少15%，上悬就会使补助250万。另外，咱全台湾89间社区大学，即马超过一半拢停课，上悬嘛会使补助200万。
疫情冲击运动产业，体育署估算相关业者平均减少4成2收入，形成第二普遍的19.5亿特别预算纾困。以今年2到6月为补助期间，运动中心营业额减少15%，补助相关250万；营业额减少50%，补助金额全按申请。自由球评、教练相关人员拢在内。如果他的酬劳减少达50%，那我们会补助最高每个月2万元，最多补助3个月。比赛停办无法度去国外训练，60人的体育团体爱兼顾防疫甲训练，教育部会补助营运成本。中职被问拍1万有全部成本，也应提出申请。全台1600间的运菜经销商，卡米上收入减少15%，每一位经销商3月加发1万。另外，全台89间社区大厦也受冲击。3月时阵已经55号停课，将近4000位兼职老师收入减少。若是老师2月开始因为疫情损失50%，相关1个月补助2万，上至3个月。从2月起，如果是全面停课达1个月，或是从2月起任意学期的学员人次减少达10%，那每个学校最高我们用200万元能够度过这个疫情产生最大的冲击。另外，每年将近50万人次的学生申请学贷，教育部表示，8月初一开始，前一年平均1个月收入无到4万，应申请返缴。返缴本息由4摆优到8摆，只交利息无成本钱，年限为4年，延到8年，估算会增加8.7亿预算，协助少年朋友利息补贴。记者综合报道。交通部的观光局推出1968 APP， 甲咱全台湾230多个景点列做警示区，其中台南市就占27个，是1/10较低，这引起台南市长黄伟哲不满，嘛讲这个 APP 根本就无准。另外，伫嘉义市的东菜市仔甲弥都夜市，毋是观光景点，嘛互列入去内底，这嘛引起民众的质疑。已经半夜了，新竹动物园还有人潮略多，我看是人多还是动物多，我真的不知道。台南市长黄伟哲少年2天批评，针对交通部观光局推出的1968 App 新增防疫资讯示警，全国234处景点，敢若台南都占27个。黄伟哲批评这期 App 无准。另外，疫情中心副指挥官陈宗彦也讲，台南市经济代表人也侪应该欢喜，互黄伟哲更加火大。我看套一句这个口罩的话，就我 OK， 你先高兴好了。我们事实上已经受到蛮多的影响，我们不希望说这个时候还来这种高兴，与其是高兴，我看敬谢不敏了。台南饭店业者也讲，过去只要连假，会当讲满房的订房率，到目前也只有4成。其实有客人选择延期或是退订，那我们都是予以弹性。那当然也是有客人订进来，所以其实一消一涨，其实差不多也是维持4成的住房率。同款状况也出现伫嘉义市城隍庙边的东市场甲文化路上款，是民众买民生补助的所在，也不过却被点名是警示景点，店家感觉想无。毕竟只是民生需求的一个市场而已。它应该还没有到所谓有什么观光景点。我们都还是配合这个中央的这个防疫的措施啦，我们也只能尽量去想办法说，增加我们自己的曝光。全国234处景点，台南加上嘉义都已经有33个市景区，尤其爆发疫情以来百业生意拢无好，地方也呼吁，希望中央在防疫的政策之下，会当更加了解地方的情况。记者综合报道。1968 APP 即阵是引起争议，因为列入去内底的警示的景点，已经造成旅客伫咧饭店退房。疫情指挥中心即马是表示讲，即寡景点拢是遵照各部会汇报热门的景点，意思主要是要来提醒，毋是代表危险的意思。拍开高公局1968 App 新增的圆形标志，会当看到景点人数及时显示，也毋过系统上线，就引起地方政府反弹，认为被列入景点数较侪的县市，会互民众产生疑虑。有景点业者已经收到旅客要求退房，业者真烦恼被打标签。指挥中心强调，被选到的234个景点，无代表是危险的所在。那些都是属于热门景点、好玩的地方啦。
可能有好吃的，可能有好玩的，可能有好看的，非常好的地方。那所以这些东西被选出来，那选出来，因为它很好玩、很好看、很好吃，所以怕就是说在放假的时候突然太多的人去。景点人数显示分为红色人真济，黄色有较济，青色正常，也被地方政府执行。有的所在报名看起来显示人有较济，显示人真济所在看起来也无人客人。指挥中心解释，就算显示红色也无代表人满满。人数显示主要依据电信公司以开机人数来计算，因为每一个景点的范围无同，那地方政府有疑虑，会当赶紧向中央反映来修正。红灯不是已经到人都已经满满的才到红灯哈。而是红灯是在一个安全可以维持社交距离的这样一个人流的状况哈，所以它是一个让民众可以安心，那可以预先知道你要前往的地点人数有多少哈，可以去做一些预先的规划。这个 app 的一个数据来源，我觉得它是要去做一个更精准、更准确一点。如果它是精准的话，对于旅客的这个参考依据是非常的有用的。品牌协会表示，政府设定 app 是防疫好意，也不过要确认资讯准确度。另外，应付疫情渐渐累落来，观光局顶礼拜已经会同国民旅游相关公布会规划疫情过后的防疫旅游，伫保持社交距离原则，分流分餐，未来将伫指挥中心同意后，才推出记者综合报道。地方放送头，咱来关心受全球暖化影响，气象局已经表示讲，今年黄霜雨可能要6月份才会到季，所以南部今年因为雨水较减，高雄地区用水就小可紧张。经济部水资管局是表示讲，若是互相调度，应该也是只在会调，啊毋过若是黄霜雨6月中佫无来，安尼就要限水。高滨溪的水位是愈来愈低，边仔甚至还佫发臭，会当看到有6只怪手共一个时间伫咧作业来清水路。这是因为南部对旧年寒冷开始的时阵，雨落了较少，民生用水可能会有问题。高屏溪的流量变化比较大，那去年9月起到今天，那高屏堰上游集水区的一个降雨量，在近10年来平均值的47%，那也导致我们的河川的流量偏低。高滨溪的水流量已经到临界点，南化水库的水量嘛，敢若剩2成，无够的部分有调度深水井，也有地下水来运用。原本5望天公伯下的落雨，不过今年望整雨季比往年还佫较慢，希望民众水爱欠欠来用，做伙经过这个时期。比较大范围西南气风上来的降雨，可能要等到5月中旬以后，甚至到下旬，机会会比较大一点。区域调度民生用水，目前会当经到5月底。不过，当咧疫情的期间，防疫上重要的就是爱接洗手，大家用水量比按算的还佫较济，民生用水会受到限制。有洗车的业者已经量早做准备啊。另外再做一个水塔，对，然后备用的桶子都已经先买好了，所以就好天接雨来场啊。自来水公司表示，民生用水虽然有增加，不过工业用水受到疫情的冲击，明显有减少。目前农业甲民生用水暂时未受到影响，不过若是6月中也无落雨，民众都要有限水的心理准备。记者综合报道。昨透早坪家事发生火灾，基隆市的消防局透早9点左右接到通报了后，讲草埔导火全赶紧派直升机甲船去拍火。初步了解讲，应该是工人在施工的时无细致引起火灾，好佳在无人受伤。岛上庆祝大量浓烟，台湾北方三岛之一的坪家树礼拜早起被通报火烧岛，灯塔附近的草皮规片草被打。基隆市消防局出动至少12名人员，分别坐直升机甲专家前往救援。那因为有一些地方其实它已经是烧掉剩下一些灰烬了，可能是因为岛上的工人他们在使用火源的部分可能就是管制不慎，那引起那个附近的这个野草烧起来。皮卡苏位伫基隆东北方海面，离基隆港大约56公里，航程大约2点半钟，面积大约114公顷。消防局指出，这摆火烧面积大约有2公顷。初步了解是施工工人用火无细腻地树杂草烧起来，也毋过火发生的区域地势较悬，真歹透过泵浦引用海水来灌救，主要也是靠拍火背能力来拍火。水源一般都是会使用海水来做接驳。那因为我们现场的那个空拍机去现场勘查的情形是，那个水源离那个岸边的落差太大，然后那个消防泵浦的压力打不上去，所以目前大概只能用人力的部分使用导火排来进行扑灭。
到下昼火得到控制，也毋过烦恼起风早点火势，就想派出怪手继续乌防火高，严防小的面积扩大。消防局指出，皮卡斯伫2007年甲2008年也捌发生过火警，也毋过岛上无消防队，所以平时就会配发拍火板，互岛上的驻军等人员。好佳在即摆火灾并无造成伤亡。记者综合报道。咱台湾是水果王国，这款够好食。5月底，乃至玉荷包要大出啦！为了要让玉荷包有好的绩效，农委会按算要向华航包机1礼拜2班，要甲农民种的花还有水果销去日本，而且要补贴回零机钱，上紧5月底就要实施。树顶一粒粒的玉荷包虽然阁是青的，甲树摕过去酿，大部分的寸树拢有符合外销的资格。甲50块放伫边仔，上关级的果然特别大粒，互农民的信心满满。啊，毋过拄着疫情，销往日本的费用增加，好佳在农委会来帮忙，甲华航来参详买包回零机，甲水果销往日本。只要你下定，基本上我们在6月15号之前，我们都可以确定可以让出去，因为空运就比较没有那个数量的限制了。台湾、日本来往的回零机变少，运费大起。农委会运作的水果包机，每公斤会补贴40块银的运费，减轻农民的负担。嘛会伫网络做销售平台，互台湾的民众订货送予日本的亲戚朋友。在5月之后，我们会增加高雄玉荷包的这个品项。会输往日本，我们全国的消费者可以在我们的首选平台上面去订购，就你的朋友或者是你的客户在日本就可以收到。3公斤1盒装的玉荷包，伫台湾差不多会当卖到1000块，销往日本1盒会当卖到2600块。介绍起一杯，农民当然希望会当外销找出路，啊，毋过日本即马是紧急状态，水果包机目前预定1礼拜2个航班。画好各如何，再来调整。记者陈义言、柯正俊高雄报道。那市面上的金瓜常常受气候反常，也有病虫害的问题影响产量甲品质。当花莲的农改场就已经特别开发一款新品种的有王金瓜，唔但会当挡烧热，也个当抵抗病虫害，收成嘛真好。至今已经开放予农友试种。这是专门培养新品种有王金瓜的寿丰乡500多个农场，一粒一粒巴甜的金瓜，甜是生甲满满时，农民笑嗨嗨，因为有王金瓜产值真高。凊彩摕一粒切开，看起来肉质就那像芒仔瓜。它的口感是比阿成会好一点。对，那接受度来讲的话，因为现在还在慢慢推嘛，客人吃到是觉得还不错吃这样子。国内一般伫卖金瓜有东星金瓜、阿成金瓜，常常受到气候甲虫害去影响到品质甲产量。啊，毋过有王金瓜就较少受到影响，收成率嘛比一般的金瓜较悬。市场收购的价小1斤35至50。这可以抗病毒，又比较耐热，可以晚点种，然后所以呢也比较适合有机栽培，所以在那个非种植期生产出来的南瓜价钱又比较高。因为有王金瓜产值真高，真侪农民早就注意到这支品牌，所以花莲农改场打开放参观，就请真侪农民来。今年来看比较不一样，它是用高架的、高棚式的，所以这是一个好像比较亮点吧。所以花莲农改场强调讲，金瓜因为有锌等等的微量元素，对抵抗力是真有帮助，鼓励大家加食金瓜，嘛希望讲加减会当斗3工对抗疫情。记者综合报道。文化新眼界，咱来关心教育袂使等。有一间小天堂是成立组织，专门去台中的后里照顾一寡较弱势家庭的囡仔。除了教这囡仔基本的读册、写字，嘛会邀请世界各地的志工去遐陪伴这囡仔，要鼓励这囡仔勇敢去追求家己的梦想。AM 公司台台青春咱的帮节目，咱做伙来看因的故事。台中后里的萨克斯风是世界有名，伫遮有咱500年历史的铜厂，但是遮嘛有真侪弱势家庭的囡仔需要大家关心。因的妈妈大部分拢外籍的吼，越南啊、印尼拢有，也是柬埔寨，也是大陆的拢有。这囡仔拄来时吼，你拢爱甲检查伊的册包，逐项都无，读到4年，一字都袂晓。
为着要让囡仔有更较侪的学习机会，光学小子这个团队引进济培力课程，除了要培养囡仔的兴趣，嘛要让因通学到生活技能。咱遮囡仔反正咱的起点甲别人较无共，毋过咱有真侪路会当去行，伊会当知影无共款的路生做啥款。逐个月，因拢会邀请台湾和世界各地的志工来遮体验生活，让囡仔甲志工有机会互相学习。就其实他们这边带给小朋友的不太像一般大众带给小朋友的教育理念，他们蛮就是提倡动手做，然后就是从体验当中去学习。伫成长的过程，囡仔的教育是真要紧的。后里虽然不比大都市有丰富的教育资源，不过这群少年家运用家己的专业甲资源，投入地方的多元教育工作，因为因相信每一个囡仔拢有追求梦想的权利。记者综合报道。来看发明 N95 这款喙暗的是一个伫咱台湾出世去美国发展的工程师，伊姓蔡，伊今年68岁啊。本地伊要退休啊，也毋过因为即马美国的疫情真严重，伊全要慢车退休，当地找找安全消毒喙暗的方法，要互欠喙暗的美国医护人员会当甲用过 N95 的喙暗消毒好势了后，才去摕来用。放伫咧桌顶的是咱台湾人拢知影的 N95 喙暗，这也是防疫的时阵上介重要的医疗物资之一。不过因应新型冠状病毒当伫咧拖，各国是拢真欠喙暗，这也互发明 N95 喙暗伫咧美国、台湾籍的工程师蔡炳义放弃退休的计划。I did not expect that this will happen. That this happens. 今年68岁的蔡炳义悄悄讲，然后退休完全是一个意外。自本伊是伫咧美国田纳西大学做研究学者，1992年研发出 N95 喙暗内底的核心技术，会使过滤大部分的病毒，造福的人超过10亿。去年伊已经退休，不过想袂到即阵全球疫情也搁未当好，美国也欠喙暗的这个情形，互伊决定重新回来做研究。I just feel obligated to help the industries and to provide information to find a way to sterilize the mask. 蔡炳义即阵当伫咧拍拼，要找出安全消毒 N95 喙暗的方法。After a treatment of 70 degrees for 24 hours, then efficiency only reduced by 0.5%. So there are still 98.5% there. 伊讲准讲用高温来处理，会使互病毒无法度生存，无的确这会使互喙暗重新搁再使用，通好解决医护人员 N95 喙暗无够用的问题。对蔡炳义然后退休，把海绵做伙做代志的教授，拢讲一点仔都无意外。He's driven to wanting to help, wanting to make a difference, wanting to solve the problem. We're very, very proud of him and his work. 68岁的老将面对疫情，并无结定点，颠倒是中出江湖，希望借用伊30多年研究的经验，助战第一线奋斗的医护人员，希望做伙拍赢这场疫情大战。记者综合报道。再来天气报你知，甲乡亲，咱做伙来关心今仔日各地头的温度。北部温度上低19度，上悬30度；中部温度上低20度，上悬31度；南部温度上低21度，上悬31度；东部温度上低19度，上悬28度。外岛的温度上低17度，上悬28度。咱来看未来3天的天气。感谢乡亲收看今日的公视台语台早起新闻，我是柯兴竹，祝乡亲顺心，明仔载同一个时间，咱再会。